二哥，他为陛下尽心尽力，守卫皇城，不敢有误。昨晚那事儿也是为了给使臣留下好印象，求陛下救救臣妾二哥吧。不是咱不救，太孙要杀，下定决心了，咱能怎么办？陛下，您才是皇上，您一句话，太孙他不敢不听的。陛下，回去给你二哥准备个好点的棺材吧。太孙要杀，咱就是救了他也得死。没。见我，说到底我也是个驸马，太孙如此是对大明公主这个姑姑有意见。你倒是会扣帽子，怎么闯宫找姑是要给你弟弟求情？我二弟无错，请太孙放人。无错？哼，他知错清清楚楚，谁敢说无错？你敢替他求情，姑便打你板子。我不是求情，我是觉得我二弟无错。他身为金吾卫指挥使和礼部去负责接使团，是那三个贱民冲撞使团，是他们错了，请殿下放人。冲撞使团？我大明律法哪一条哪一例有冲撞使团这条死罪的？一个区区的高黎算个什么？一群外人罢了，为了一群外人的便利就把自家百姓杀了，这是什么道理？这还不是罪？总之就是三个庶民而已，我弟就算有错，罪不至死，请殿下放人。混账尔等这些皇室姻亲真是越来越猖狂了，来人，拖下去，重则三十棍。我实话实说，为何打我？拖下去。放开我，我可是驸马，你们安敢如此对我？太孙，你不能打我，我是驸马，你打我，大明公主会找你，你如何交代？朱雄英，你目无尊长，凶狠残暴，你滥杀无辜，你杀好人，你，哎呀，你混账，我要去陛下那里告你。敢骂太孙，此贼子已有取死之道，真仗着自己娶了公主就成了皇家之人了，跟太孙比算个屁呢。太孙，住手，不要再打了。你驸马包庇杀人凶手，在这里大放厥词，你也看到了，如此还上不知悔改，不打皇威何在？太孙，他怎么说也是你姑父，你这般太无情了。姑称你一声姑姑，你便要摆正自己的身份，别忘了自己是皇室朱家人。就当姑姑求你，求你了。就他今日所言，姑让他跟他那个弟弟一起死也不为过，你也要求情是吧？你是姑姑，姑不好把你怎么想？但你再说，驸马就不是三十棍那么简单了。太孙，来人把公主送回去。朱雄英，你混蛋，你如此对待姑姑，无情无义，哎呀，你太冷血了。是三条人命如草芥，倒反过来说姑冷血。再废话，姑将你直接杖毙。滚！简直太过分了，这算什么？根本没把我这个皇亲国戚的驸马爷放在眼里。不行，我去找陛下，这事儿就是求陛下也不会挨打。你朱雄英真是。郭统领，你说这太孙真是不讲亲情，把我打的。李驸马这是要去哪？梁国公、魏国公、凤翔后、定远后，你们给我评评理啊！我身为驸马，太孙竟把我打成这样，还有没有王法了？评理？好啊，来，你过来，我们一起给你评理。干什么？你们要干嘛？我们给你评理啊，兄弟们，揍他，竟敢找太孙的麻烦。表在打我了。承认我之前在东宫的声音有一丢丢大。表在打我了。